济南呢以及山东的车友们，大家看过来啊，这是一台来自山东泰安的一台奔驰的 S400，刚刚在浩哥这里做了一个底盘的整备以及全车大保健。那我们都做了哪些项目呢？首先呢，据这位车主大哥讲，第一，动力不足；第二呢，加速无力，整个的底盘呢会有这种异响以及震动的情况。那经过我们的检测，发现这台车呢整个的悬挂系统老化和损坏，所以说我们进行了一个自闭的这种更换。车辆的这种抖动呢，经过我们检测以后，发现是发动机的击脚垫以及变速箱的击脚垫也出现了这种老化，也是进行了一个更换。动力不足呢，是因为这10多万公里一直没有进行积碳的清理，同时这台车呢整个的变速箱油、发动机油、包括刹车油、包括防冻液全部进行更换。原车的轮毂呢是这种当年 S400上标配的轮毂。那跟随大哥这么多年了，大哥呢有可能也是审美疲劳了，浩哥给他淘了一套拆车的 AMG 的轮毂。这台轮毂更换完以后，整台车的这种运动以及这种感觉更加年轻时尚。假如你的爱车也想做大保健，或者说局部的升级，欢迎大家随时联系浩哥，浩哥一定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。